养了狗又养了娃以后，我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一个狗窝睡不出两条狗来。他俩有个共性，是真的都好吃啊。像番茄看别人吃东西太入迷撞到石柱啊，看别人吃东西边看边走啊，这些事迹我就不再复述了。没想到弟弟也是，他不会说话的时候，看到别人在吃棒棒糖，眼巴巴的就差直接上嘴了。现在会说话了，别人在吃冰淇淋，又巴巴的跑上去说吃一口吃一口。朋友来家里做客，只要一拆包装袋，他两只耳朵就跟装了雷达一样，一唱一和的用眼神攻击。你看他自己的娃在旁边玩得不亦乐乎，一点都没想着吃。